56个响当当的荣誉头衔加身。萧万世老人用一生为我们诠释了什么叫做真正的兵王之王。从加入八路军抗击日本侵略者开始，他就坚定不移地走在革命道路之上，每一分荣誉都是对他的鞭策和肯定，也是他继续斗争的更大动力。然而，就是这样一位战功赫赫的英雄，一位凶险战场上的常胜将军，在退出一线之后，竟然只被安排了一个粮站站长的职务。究其原因，还是萧万世太爱闯祸。他的闯祸不仅让某些同事心生微词，还让组织上有些难办。不过，对于自己的闯祸，他却一直都不后悔。萧万世有着怎样的英雄事迹？他的闯祸行为又是怎样的呢？1937年，八路军队伍中来了个瘦瘦高高的年轻人，他面露悲愤之色，请求部队一定让自己加入。谈到杀敌这件事，他的眼睛就变得通红。负责登记的工作人员问他，为什么30多岁了还会突然选择参军？他愣了一下，先是斩钉截铁地说，因为自己是中国人，保家卫国是义务。没过一会儿，他又低下头，小声地说，我2个哥哥都是军人，他们是我的榜样。日本人和我们有国仇家恨，我的母亲和妹妹死在了他们的枪口下。说到此处，萧万世眼中滚出泪珠，登记人员也深深叹了口气。他的故事打动了登记现场的所有人，他也顺利进入八路军队伍当中。1938年，经过很长一段时间历练的萧万世接到了一个任务，炸飞机。此时的他已经是个排长，不少小战士都得听他的指挥行事。一群人拿着手榴弹，带着枪，悄悄朝着敌人的炮楼摸了过去。八路军队伍中没有士兵先上，排长断后的道理，任何时候萧万世都冲在最前面。他指着不远处的炮楼，有条不紊地安排作战计划。他自己负责炸飞机，一个人减少动静，悄无声息地潜入其中，另一个人负责策应。如果他发生意外，这个人必须马上补位。一队人员在外围监测，随时为他们做火力支援，还有一队人员则负责机动作战。安排好一切后，萧万世就想往里冲，突然一个人拉住了他。这人是他的发小，和他从小一起长大，对他非常了解。发小的家里人也被日本人杀害，所以他和萧万世一样，抱着杀敌报仇的心理来参军。他记得萧万世有夜盲症，在昏暗的环境当中，夜盲症虽然不至于什么都看不见，但事物总是十分模糊，前有狼后有虎，光是这一点模糊和偏差，很有可能就会要了萧万世的命，所以他必须陪着这位勇敢的排长一起冲。2个人往前行动时，萧万世心中产生了不好的预感，可他还有重要的任务，所以来不及细想。敌人的瞭望台灯光大亮，炮楼前方所有的动静都尽收他们眼底。萧万世2人尽管已经足够小心谨慎，还是没有办法完全掩盖自己的声音。日本人发现了他们，在他们还没有动手之前就有所察觉，子弹冲着他们扫射而来。外围的战友也和日本人交上了火，战况十分激烈，他们的处境也非常危险。电光火石之间，萧万世被他的发小扑到了地上，他的身体被对方完完全全覆盖，没有受到一点伤，而他身上的人却被敌人当成了活靶子。母亲、妹妹、父老乡亲、最好的朋友，他们接二连三地死在他的面前，让他对日本人恨之入骨。萧万世大叫一声，推开发小，趴在地上匍匐前进，准确无误地朝着敌人的飞机基地前进。他怀里的手榴弹在他到达目的地之后完成了精彩的绝唱，敌人的8架飞机被他全部炸毁。这个任务他和战友们也算圆满完成。冲天而上的火光让日本人嘴里发出了叽里哇啦的怪叫。被他们包围在中间的萧万世面对着即将到来的死亡，脸上仍然带着嚣张的神色。万幸的是，增援力量及时赶到，萧万世受了一点轻伤，活着拿到了人生中第1个1等功。然而被授予荣誉那天，萧万世的头却一直不肯抬起来。1等功勋章对他来说，不像是一种荣誉，更像是一种悲伤的注脚。只要一看到他就能想到为了掩护自己而牺牲的朋友，想到战场上倒下的战友们，所以这份1等功绝对不是结束。接下来的抗日战场上，萧万世继续拿命去拼。到新中国成立之时，他已经拿了10次1等功，拿了56份个人荣誉，这是真正的陆军战神，兵王之王。现在的影视剧编剧恐怕都不敢想象他的经历，神乎其神，难以言表。1950年，因为身体原因，萧万世退出了军队一线。虽然他是战神，但总还是只有一身肉体凡胎，打了那么多仗，立了那么多功，他不可能一点伤也不受。而且很多惊险的场景中，他的伤都是致命伤。能够活到现在，萧万世都怀疑自己的命是不是太硬。浴血奋战13年，突然到了离开的那天，他的心中也有诸多不舍，没有办法参与到抗美援朝战争中，这更是他人生最大的遗憾。但以他的身体状况，如果强行留在部队，可能会拖累战友，这点大局观念他还是不可能缺失。萧万世被安排到云南，负责城乡日常巡逻工作，保证政治秩序井然有序，保
保卫人民群众的人身安全和财产安全。就是这段时期，他酷爱闯祸的本性暴露无遗。有一次，云南全省发起大规模禁毒行动，公职人员全方位排查全境毒品，销毁所有可能产生恶劣影响的物品。那时候，云南最多的毒品就是鸦片，它对人体的伤害性不像现在的新型毒品那么强，但它的影响也不容忽略。排查时，萧万士也是公职队伍当中的一份子，他们从一个箱里搜出了鸦片，正准备运到特有地区销毁。这时候，一个老年人冲了上来，跪在地上抓住了萧万士的裤腿。他是从旧时代活过来的人，身上的鸦片瘾已经持续了几十年。这时候如果把所有鸦片拿走，那就是要他的命。他一把鼻涕一把泪的请求，想让人给自己留下一点鸦片。而且萧万士一点也不怀疑，以这位老人家的身板来看，毒瘾发作之后他一定挺不过去。他动了恻隐之心，偷偷留下了一点鸦片。这个行为严重违反组织纪律。虽然萧万士有个人的情感考量，但他还是受到了组织上的处分。不过他不后悔，因为他后来返回乡里检查时，见到老人还活得好好的。1955年，他的老毛病又犯了。这一阶段，全国正在严打偷窃、抢劫、打架斗殴、流氓罪等各种违法犯罪行为，而他恰好又在一个巡逻的晚上遇到了偷窃之事。那是一个古稀之年的老人，脸上全是皱纹，头发大半变成了白色，手也抖个不停。被发现时，他的脸上满是惊恐，身体也在止不住的哆嗦。他向萧万士求情，也解释了自己偷窃的原因。他家的小孙女和他相依为命，小孙女才6、7岁，已经好几天没有吃过东西了。他也是实在走投无路，才会来这里偷一个白面馒头。如果不是真的到了绝境，他绝对不会做这样的小人行径。老人、小孩相依为命，这些细节都戳中了萧万士的心窝。他不忍心责罚这样的可怜人，更不忍心拆散相依为命的爷孙。于是他把老人家扶了起来，亲自拿了2个白面馒头交到对方手里。而后他又从自己的衣服口袋里拿了些钱，放在旁边的一处桌面上。这就不算偷窃了，而是他为老人家买的2个白馒头。看着老人踉踉跄跄离开的背影，萧万士知道自己又闯祸了。第2天，上级领导果然知道了这件事，虽然情有可原，但组织规律不能打破，所以综合考虑，领导决定把他下放最基层，让他当一个粮站的站长。从满身荣誉的战斗英雄变成小小的站长，他的心中却没有丝毫不痛快。他打仗不是为了立功，立功也不是为了利益，所以不管身在何处，他都能泰然处之。刚来到粮站时，萧万士遭人打去，他既不脸红，也不羞愧，而是正大光明地告诉每一个问他的人，自己是因为犯了错误才被组织上贬职，规矩不能废，所以他对所有处置都能够坦然接受，没有半句埋怨。粮食关乎着民生问题，萧万士可不认为粮站的工作是小事。他每天总是早早上班，安排各项工作，处理各种地区粮食问题，忙得不亦乐乎。对于线下有些平庸的生活，他可是格外珍惜。毕竟他比大多数人都清楚，这样的日子多么来之不易。想想之前枪林弹雨的那些岁月，每一天他都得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，每一次作战他都得提前做好冲出去就回不来的准备。好在他足够幸运，比许多牺牲的老战友幸运，还能活到建国，活到如今和清海晏的岁月。因为经历过苦痛，所以更觉和平之甘甜。过去那些丰功伟绩，萧万士从来不会主动对人提起。在他的下属和同事眼中，他就是个原则性有些强、脾气有些暴躁的老头子。人们从不敢想象他曾经历过什么。他的妻子和孩子同样对他的过往不甚了解。有一次聊起过去，他只是简单的说起，以前我上过战场，打过日本人，他们不经打，看起来凶狠，实际上就是一群废物，还是被我们给打出去了。至于过程的惊险，身上的荣誉，他只字不提。孩子们知道父亲有一个特别宝贝的小箱子，就藏在柜子里，谁也不能碰。不管是母亲还是他们自己，谁要是敢提起箱子的事情，父亲就得大发雷霆。这个小箱子其实就藏着他们父亲最光辉的前半生。2009年，萧万士老爷子在凉州市第2人民医院去世，孩子们在为他收拾遗物时，终于打开了他视若生命的箱子，里面装着几十年过去依然闪闪发光的军功章，装着厚厚一沓荣誉证书，装着老爷子心底最深处的五角星，装着他的沉重，他的荣耀，他生命的分量。想起父亲低调的生活态度，想起他宁愿掏空家底治病也不愿意申请政府补助的做法，孩子们湿了眼眶。他们一辈子受父亲教育，而现在此时此刻，父亲生命终结之后，又用箱子给他们上了人生中的最后一课。即便已经离去，他的传奇故事